例题一，某化学兴趣小组用如图所示两个实验来探究可燃物燃烧的条件啊。已知白磷的着火点为40摄氏度，下列烧法中不正确的是。而我们来看这个甲和乙两个实验，它唯一的区别在哪里？首先，这两部分所使用的都是白磷，对吧？然后呢，这两部分的白磷当中都从外界通入了足量的什么空气，实际上提供的是什么助燃性气体氧气，它都有，对不对？但是唯一的区别就在于甲实验当中这个白磷所处的环境是冷水，乙实验当中这个白磷所处的环境是什么热水。哦，那唯一不同的就是温度是不一样的，就这么简单吗？所以我们会发现，实际上它是在验证温度对于整个燃烧过程的影响。如果这个温度达到了着火点以上了 ，OK， 这白磷就燃烧了。也就是说，超过40度，白磷就燃烧了。但如果温度没有到这个白磷的着火点，那 OK， 这个白磷很明显就不会燃烧，对吧？我们来看看啊，这个题目让我们选的是什么？不正确的是，请关注清楚。他说 A， 甲实验不通空气时，冷水中的白磷不燃烧，没错。同学们，通了空气它也不燃烧，为什么？温度没有达到着火点。B， 甲实验通空气时，冷水中的白磷还是不燃烧，那当然没错了，温度不够高，对吧？ C， 乙实验通空气时，热水中的白磷燃烧了，没错，热水温度达到了白磷的着火点以上，通空气又有足量的氧气，白磷是可燃物，它满足燃烧所需要的三个要素，而且是同时满足的哟。所以 C 也没有错，那么我们这题答案感情就只能选择 4D 了。 4D 是怎么说的呢？他说甲乙实验只能说明可燃物燃烧需要温度达到着火点以上，而只说明温度达到着火点以上，这个可燃物就燃烧了吗？那很明显不是吧。通空气和不通空气呢，情况明显也是不一样的，所以它实际上还证明燃烧不仅仅需要温度达到着火点以上，而且还需要足量的空气，或者说足量的氧气呀。所以我们的第一题答案选择的是 4D， 同学们一定要记着，燃烧的这三个要素必须同时满足，有一条不能同时满足的话 ，OK， 整个燃烧的过程就将不再持续，或者是不能发生。第二题，探究燃烧条件的实验装置如图所示。一，由该实验得出可燃物燃烧的条件是。同学们说，老师，那这不就是我们刚才所看到那么一个经典的化学实验吗？对吧？哦，白磷和红磷物质的种类不同，是因为它们的着火点不同，对吧？然后在接受到相同温度的情况下，着火点低的这个温度呢，就达到了它的着火点以上。那么，哎，那个着火点高的呢，这个时候所提供的温度呢，就没有达到它的着火点以上。所以，一个燃烧，一个不燃烧，这证明燃烧的过程当中需要足量的温度，需要温度能够达到着火点以上，对吧？然后呢，哎，铜片上的白磷和热水中的白磷，它们的区别就在于一个充分的接触了空气，一个没有充分接触到空气，这就证明哎，燃烧还需要的另外一个条件，那就是必须要有氧气或与空气充分的接触，就这么简单，对吧？所以由该实验我们得出的结论，那就是可燃物燃烧的条件必须是有足量的氧气，必须是温度要达到着火点以上。同志老师，不是三条吗？还要有可燃物吗？但是这个已经明确的说可燃物燃烧的条件嘛，实际上我们有一条已经事先什么满足了，对吧？好，这是第一小问。然后第二小问，实验中使用了铜片，主要是利用铜的什么性？很明显是利用铜的导热性，对吧？如果你使用的是一个导热性能极差的这么一个木板，那么你会发现此时此刻，哎，这个白磷或许也不能燃烧了，因为它的温度就没有办法迅速的传导到白磷周围。所以使用铜片，我的主要目的就是利用铜片具有良好的导热性。三，实验中发生反应的化学方程式为，其实就是这么一个化学变化过程的符号表达式。
那很明显不就是磷和氧气在点燃的情况下发生反应。实际上还有一个反应条件啊，他给弄丢了啊，这个反应条件是点燃得，咱们的这个笔太差劲了，我就不写了。同学们，你要是自己去写这个化学变化的符号表达式的时候，你不要忘了反应条件点燃也必须写出来。那么该反应的基本反应类型是，同学们说老师反应物有两种，渗透物只有一种嘛？那很明显是二变一，属于多变一的化学变化的过程，那是典型的化合反应的过程，对吧？一变多的叫分解，多变一的叫化合。我们在之前的课程当中很明显给同学们做过详细的讲解啊。这是我们的第二小题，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看我们的第三小题。碳中燃烧的条件实验如下图所示，图一和图二，图一和图二，图一是那么一个经典的实验的过程啊，图二呢，图二其实就是在热水当中的白磷周围通入氧气，对吧？同学们说老师这个实验对我来说已经非常非常非常的熟悉了，我们来看看这一题它又从哪些角度来进行考察呢？说图一，观察到铜片上的白磷燃烧并产生白烟，铜磷不燃烧，水中白磷没有明显现象，说明燃烧条件之低。是白磷燃烧，铜磷不燃烧，燃烧条件之一是温度要达到着火点以上，对吧？铜片上白磷燃烧，水中白磷没有明显的现象，说明燃烧需要足量的氧气。那么现在同学们说老师他只需要我填其中的一条不就 OK 了吗？你随便填哪一条都 OK，对吧？你可以说哦，温度达到可燃物的着火点，或者说要有足量的氧气，你随便填哪一条，应该这个空都是可以的。因为在这里进行对比的时候，它有红磷和白磷的对比，有铜片上的白磷和水中白磷的对比，实际上是有两个对比的过程。然后图二观察到什么问题呢？哦，图二观察到的那就是水中的白磷剧烈的燃烧了，对吧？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时候我们的温度达到了白磷所需要的这么一个着火点，然后又有了白磷这么一个可燃物，现在你通入了氧气，氧气与这个可燃物充分的接触了嘛，它就同时满足了燃烧的三个要素，所以白磷燃烧了，这说明可燃物达到该物质的着火点还不够，还需要有氧气存在才能燃烧，对吧？哦，那同学说老师，那从这个例题二的角度出发，那么我们会发现例题一的这个空感情就只能填温度必须要达到可燃物的着火点，因为例题二跟例题一有了一个简单的呼应的过程，对吧？我们的第二小问他说，说明可燃物达到该物质的着火点还不够，还要有足量的氧气。继续往下看，他说燃烧除了以下两个条件之外，最重要的条件就是该物质必须是可燃物，请在图二实验中增加对比实验加以说明。同学们说老师那太简单了，就找一个不是可燃物的呗，比如说我把热水当中的白磷换成什么石头，对不对？我向石头当中不断的通入氧气，甚至你还可以持续的给这个水进行加热，结果我们会发现石头它依然都不燃烧，这不就证明了可燃物燃烧，对吧？燃烧需要满足的三个条件当中还必须不能忽略掉的一个因素，那就是该物质必须是可燃物。这是我们的第三小题，来我们再一道来看一看我们的第四小题。他说白磷为蜡状的固体，有剧毒，不溶于水，着火点为40摄氏度，而红磷的着火点为240摄氏度，那么燃烧后都生成有毒的五氧化二磷，对吧？一，为探究燃烧的条件，教材设计了如下图一的探究实验，实验时观察到了铜片上的红磷和水下的白磷，那很明显都是不燃烧咯，为什么呢？因为铜片上的这个红磷它着火需要的温度最低温度是240摄氏度，而你现在的水只提供了多少摄氏度呢？80摄氏度，很明显温度没有达到红磷的着火点，
那么水中的白磷为什么没有燃烧呢？原因很简单，是因为水中没有足量的氧气。那么为什么铜片上的白磷燃烧了呢？因为白磷的着火点才是40摄氏度，现在你的温度已经达到80摄氏度了，很明显已经超过了白磷所需要的最低温度，即白磷的着火点。然后呢，哦，它在空气当中又与氧气充分的接触，所以我们铜片上的白磷燃烧了，而铜片上的红磷和水中的白磷则没有燃烧，对吧？就这么简单。然后铜片上白磷燃烧，由此得出燃烧需要满足的三个条件，分别是可燃物，然后与氧气或空气充分的接触，然后温度要达到着火点以上，这么简单。二，小花对上图一装置做了如图二的改进，你认为小花这样做的目的是？哦，我们会发现它所构建出来的环境一样不一样啊？这个试管中的白磷和红磷，由于试管内密封有一定量的什么空气，所以它们可以满足与空气充分的接触，对吧？然后这两只试管呢，都放在我们的80摄氏度的热水当中，哎，也达到了一个加热的目的。然后另外一个白磷直接放在烧杯的水中，达到了隔绝空气，隔绝空气中氧气的目的。结果我们会发现这个试管内的白磷燃烧了，对吧？这只试管内的红磷不燃烧，而烧杯热水中的白磷不燃烧。哎，同学是不是，老师它所达到的效果不跟图一是完全一样的吗？我干嘛还要做这么一个简单的改进呢？同学们，你只需要看到这两只试管上方是用橡皮塞密闭的，然后你再看到燃烧后生成有毒的无氧化二磷，我想你就能够明白这个实验它的优点在哪里了，对吧？改进之后的优点很明显，我的同学们，我们可以看得非常非常非常的清楚，那就是防止这个有毒的无氧化二磷的固体的小颗粒进入到空气当中来污染空气，导致中毒。原来这是我们改进之后的真正的目的之所在。好了，同学们，看完了例题四之后，我们再一道来看一看我们的例题五啊。它的物质燃烧呢，必须同时满足三个条件，请回答有关问题。一，通过上图所示的对比实验，可以探究出燃烧的条件是棉花，蘸有水的棉花。哦，那么不蘸水的棉花它就着了，蘸有水的棉花呢就没烧着，为什么呢？因为在加热的时候水会蒸发，水蒸发的时候会吸收热量，吸收热量将导致温度达不到棉花的着火点以上，感情我知道燃烧所需要的条件，那就是不仅仅要接触到氧气，还需要使温度要达到这个可燃物的着火点以上，就这么简单。第二小问，现实如果不慎碰倒了酒精灯，洒出少量的酒精在桌上着火燃烧，较好的灭火的方法，同学们，那就是直接用湿抹布去盖灭。为什么呢？湿抹布盖灭实际上有两个非常经典的这么个效果。第一，那就是湿抹布当中肯定有水嘛，对吧？用湿抹布盖灭时，水蒸发时会吸收热量，可以导致温度降低，降到着火点以下。第二，湿抹布也可以达到隔绝空气的目的。同学们，这两条其中满足任意一条都可以达到灭火的目的，何况我同时满足两条呢？对吧？它所灭火的依据实际上，第一，隔绝了空气，实际上是隔绝空气中的氧气；第二，水蒸发时降低了温度，把温度降低到了这么一个棉花啊酒精的着火点以下。但在这里姜老师要明确的提醒同学们注意啊，你只能说降低温度，千万不能说降低着火点。着火点是一个物质的内在的属性，物质的种类一旦确定，它的着火点就已然确定。你降低的是温度，是把温度降到着火点以下啊，不是降低着火点，懂吗？啊，语言描述时必须要规范，化学在考试的过程当中，语言描述是非常非常非常的重要的。